这么好的天气，这么漂亮的花，我们却要去修车。在道路尽头右转。啊，人生真是大起大落啊！2天前我们都还在看花嘞。经过了一晚上的在服务区的休息呢，我们现在又开着车出发了。目前为止只响了1回。我们现在以一个60公里左右的速度，用2区还是正常在行驶在。一旦发现响声，我们就稍微慢一点。你看，希望它这个状态能一直保持到我们去到 4S 店，这样就很容易检查出问题了。不过我想想好的，安顺还有好吃的豚堡烤小肠呀。唉，怎么吃的都不能让你开心了吗？我好担心它会影响我之后去新疆啊。现在这个疫情情况，你去不去得了新疆？我觉得还要再说嘞。今天我们给安顺的2家 4S 店打电话，有一家直接说我们修不了，别来；另外一家说我们也没有把房车举起来的设备，但是我们可以帮你看看。我觉得第2家态度还蛮好的，不管他能不能检查出问题来，能不能举起来，我们先去看看吧。我也不知道啊，那你们总得想想办法吧，或者是找2个千斤顶帮我顶起来，把2个轮子顶起来看看呗。你先过来呗，过来我再给你想办法看一下，好吧？行，好的，谢谢啊。好，联系，再见啊。这是第2家，估计刚才收到我的投诉了，我投诉了他们长城的 4S 店，整体 4S 店举不起来的问题，不是专门针对他们家投诉的啊，就是因为很多家 4S 店都举不起来。我们总结出一个经验啊，就是过这种坎儿的时候，它就比较容易响，平路响的比较少，哎呦，也响了，专门来打脸的。我非常希望等我们开到的时候，它也是这样子会响的。现在离 4S 店还有15分钟，它好像又不响。经历这种坎儿，它也不响，咋整啊？这我们家的车就像是一个害怕看病的小朋友，一听说要去医院，他就自己好了。我之前认识一个小朋友就是这样哦，一上学就吐，然后去医院就好了。哎，哪段路比较颠？你跟我说一下哈。就在这节2号路都颠，感觉是在我脚下这边，不一定能说得出来。它第一次刚出现的时候，很像那个铁锨摩擦，哎，刚响一下。开的时间长了，它响声就感觉变小了一点。变小了。哪里都没搞过吧？分动器啊，变速箱都没修过吧？没有啊，没有出过大的事故，这个车没有，偶尔有一点小擦伤。小擦伤正常的。就是内部的机械没有修过。这个位置。知道了吗？我爸是那个离合器的压盘，黄金和就这个声音啊。终于听到了，终于有一个师傅听到响了，让我都有点感动了。我真的试了好多次都没试出来这个声音。我在其他的 4S 店他们举不起来，那个说你们那边可以举起来，可以修是吗？有几分钟啊？4吨。应该有大4吨，我再去我真的。长宽高？长是6米，宽是2.2米，高是2.9米。我来总结一下，就是今天我们开到安顺的 4S 店，师傅跟我去路试了，非常幸运听到了响动，但是仍然没办法判断是什么问题，因为他们举不起来。我们把它开到地沟上，发现底盘是好的，然后2区和4区的那个分动器也没问题，所以现在师傅们怀疑是变速箱或者悬挂有问题，但是他们举不起来就没有办法。一个好消息，贵阳那边通过揽众的售后服务找到了长城的售后服务，然后长城的售后服务帮我找了一家可以把房车举起来的修车厂，它就在我家附近。所以兜兜转转的一大圈，我们要回去了。是的，本来很想在这边多玩一下，去看看花什么的，又要回家了。哎，好吧，那就回家吧。但是回家之前，我想先去吃一顿烤小肠。都来安顺了，难道能不吃吗？好吧，这一集已经够长了，下一集就给你们看安顺屯堡烤小肠，好不好？
那今天的视频就在这里，希望我修车顺利。思琪说是的。